既然生与死的关系是如此密切，请问大师，以佛教来说，生和死又有多少的种类呢？我们能够选择要最好的那一种吗？生有很多的种类，死也有很多的不同，因为主要的是说我刚才缘分嘛，业力嘛，它会让我们的生死有好有坏。世界上的生命啊，在佛教里面说一切众生呢、啊，就是众缘和合而生的。我们人不一定人，它有在空中飞的鸟雀啊，有在山林里的虎豹啊，有在水里面的游鱼啊，还有有的在土里面的这个蚯蚓啊、昆虫啊。所以在这个宇宙之间呐、啊，还有很多还有寄生的呀、啊。所以众生呐、啊，各种的行为很多啊。也有的这个在佛教里面说，像这个有的是胎生的，有的是卵蛋生的，有的是水草里面的啊生的湿生，还有化生。对了，神鬼呀、啊、是属于化生的。这个生命的这个怎么样生存啊，实在是种种形、种种色、种种类很多。至于死的种类呀、啊，我们看到这个，有的人死得很好，有的人死得实在很可怜啊，死得很凄惨，也有种种的不同啊。有的人很安详而死，啊，甚至睡觉睡了死了，那真是很好啊。有的有修行的人呢、啊，哎，他能可以要生有生，要死也很自然就死了，因为那种他是把生死看成是一个了。当然也有的人这个福报完了死了，甚至天上的人福报完了，他就堕落到人间来了。寿命完了，啊，寿尽了，他自然就死了。有的人看起来是这个应该死，有的人也看起来不应该冤枉的死了。其实，这个世界上在因果上没有冤枉的，他当然有一些错综复杂的因缘，我们没有办法了解。有的人要去坐飞机。他到了飞机上了，他可能说我哪里不舒服，不能上飞机，退票，哎，恐难，他救回了一条命。有的时候，本来不是这一班飞机，他到飞机上去了很早，哎，有这一班飞机提早，好，换个票，哎呀，糟糕，遇上了这一个艰难，所以是。黄草善人百百万了、啊、再数再见命难逃了。他这个一粒的国报啊，等于说阎王叫你三经师啊，不会让你等到无尽天、啊、我们面对这个生死的这个问题，当然一面我们所做的这个业啊，这是对生死的关系重大，我们要留心，就是不要留下污钉啊，坏了我们的这个清白。这一面呢，要训练我们自己本身要有坚强的这个，不但智慧认识，要坚强的抗拒的力量。这个有的时候比方说意志力、精神力，哎，它也能与这个死亡啊搏斗，让你好像生存的多一点。尽管这个死亡啊是不可避免的，
不过能可以把死亡做得很对的，很安然，很自在，啊，很看得透，放得下，这也是很幸福啊。尽管我哋死亡系唔能够避免，但系我哋可以将佢做到系好安然自在，睇得透，放得低，其实都系一种幸福。在原始佛教的时候，有一位比丘尼叫做优婆行奴，他给毒蛇咬了，这个毒蛇咬了，马上这个毒蛇散发全身，就要死亡了。他一点都不慌张，他就见到舍利弗，他说：“尊者大德，他说我刚才被毒蛇咬了，我快要死了。”舍利弗说：“哪里会？你这个精神饱满，颜色很好，哪里像个给毒蛇咬的呢？”他说：“真的，他是尊者舍利弗，我正在观空，这个虚空的空。他说毒蛇能咬我的身体，他能咬空吗？你用拳头打这个虚空，打得到吗？”这个孔这是个真理耶，他说他能摇到我的这个所证悟的这个真理吗？我觉得这个死把它当作灭亡是不好听，消灭了。现在的这个好像是社会游戏，名词也在改变，像人死了他不叫死，叫亡生了，都能死，亡到那边去生了，那有什么可怕呢？像佛陀，释迦牟尼佛，他有十个名号：如来应供真遍知，名恒照善事。善事就是说，我们讲说世事的。他善事就会的事，我们这个叫涅槃了。哎，这个人能可以会的神啊，也会的死，这个很奇妙的事啊。说到死亡，当然也有的人舍身成仁，舍身取义，甘愿的把仁义啊看得比这个死亡重要。但也有的人呢，为了想不通烦恼，为了金钱而死，为了爱情而死，啊，这个有很多的人对这个生死啊是不容易了解的。不过总之一句，就用世间上的这个稍微有一点了解修养的人看法，死亡等于放下重担了，都要做一个所谓修行啊。有一个大富翁，到了临死了，很多的烈士啊，他关系人呢、啊，都问他哪一笔财产给谁，哪一笔财产给谁，要他做个遗嘱啊。他看看大家，好久好久，他说一句。我好累呀、啊，这样死了，就是在世间呢活得好累呀、啊。终止生死，我们了解的生终于死了，因为生死很现实嘛。就在佛教里面嘛，常常超度啊、度亡啊、度死啊，在我里感觉到我们出家人的责任啊。度生终于度死的，度死可以，不过再生好像是个父母应该尽孝，好好的找一点孝顺嘛。等到父母不在了，你想孝顺没有了，所以再生你不好好的度生，就等到死了以后再来度，我想也很为难的。现在这个社会的进步啊，
这个人死，他现在都不太计较，知道这是很免不了的呀。不过死亡时候的尊严也很重要。